昨天加班了？我昨天吧，加班到晚上3点钟。谢谢。我一看吧，太晚了，算了，也不回去了，就睡办公室。这么拼吗？嗯。这个季度业绩这么差，再不拼点，你说怎么弄？还有多长时间上班啊？5分钟。行，那我再去眯5分钟。我的眼睛真的都睁不开。谢谢你咖啡啊。